在全球金融危机的冲击下，中共政府越来越多地介入经济，导致经济陷入国企进民营退的格局。经济专家们认为，这种政府介入越来越多的模式导致的繁荣无法持久。同时，中国目前的情况，扩大借贷、不受控制的通货膨胀，以及触动人们神经的官员腐败，跟六四当年十分相似。 在全球金融危机的冲击下，中共一直高喊着经济增长保八，加强了政府介入，在产业发展、人民币汇率等方面都强加控管，似乎显示出由政府领导使用政策工具的中国模式，比市场经济模式优秀。但是经济学家毛于士认为，目前中国经济因为陷入国企进民营退的格局，政府配置越来越多，导致市场在缩小。当前来讲。 我觉得中国经济比较成问题的就是政府控制的资源越来越多，违背了市场配置资源的这样一个原则。中国经济的效率在降低，垄断在加强，经济结构的扭曲越来越难处理。为应对经济危机，中共当局出台了十大产业振兴规划和四万亿经济刺激方案，在这些计划中，许多政策明显地向国有企业倾斜。 经济时，政评论家兼美国亚太人权基金会执行长曹安居士也表示，国进民退反映了中国政治体制和经济体制的扭曲。国进民退的反应，其实就反映了一个中国政治体制跟经济体制的一个扭曲。因为经济自由发展呢，是希望着民间的经济发展，但是呢，由于中国独裁政府的政府的制定政策上，包括在实行的经济利益上面，都要有一个倾斜，它倾斜于这个独裁的政权、独裁的一个统治。 所以在这必然这个造成一个国有的经济在政府掌握下的得到一个政府的袒护跟那个被扶持，民间的经济就会被受到压制。曹安居士还认为，中共名义上实行自由经济，但是政治上实行一党专政，两者间的扭曲，未来将会产生问题。在这种制度下。 必然会导致这个通货膨胀。这种情况就是跟六四那个时期的有一个相似。六四时候呢，民怨呢主要是集中在一个反腐败上面，但现在已经腐败在中国成为一个常态了。这种情况下，民众的这个内心的反抗啊，像是比六四的时候更加激烈。清华大学经济管理学院教授程志宇也指出，目前中国的情况跟六四之前有些相似。他向美国之音说，在1980年代中，先有一波借贷风潮。 接着而来的就是通货膨胀的高峰，他还表示，当年跟我们现在所见的是一样的，就是扩大借贷、不受控制的通货膨胀以及触动人们神经的官员腐败。程志宇教授曾担任美国众议院议长贝纳的幕僚，他还表示，现在中共政府担忧，如果经济发展慢下来，民怨将会爆发，所以集全国之力追求 GDP 成长，并且政府过深地介入经济，形成国进民退。 程志宇教授认为，中国就像在一辆高速前进的火车上头，骑虎难下。程志宇教授分析，中共政府错过了让经济软着陆的最佳时机。目前，中共政府看起来仍将持续相同的刺激经济政策，而习近平在接班的第一年，恐怕不敢让经济成长放缓，所以将造成更多的坏账、更多通货膨胀，到时候经济上、政治上都无法得到满足。 中国人民的怨气将更加高涨。新唐人记者周玉林、尚燕、周新义采访报道。